欧泽华、胡老六，你们可知本官找你们过来，所谓何事？回大人，草民不知。不过嘛，大人若有话想问，草民必定知无不言，言无不尽，保证会好好配合的。侯泽华，你的外号是叫猴子吧？是的，草民因为姓侯，人又长得瘦，就得了这个外号。你认识旁边这个姑娘吗？认识，赌桌女侠啊。你们有过节吗？没有。那胡老板，你呢？你和这位姑娘有过节吗？回大人，草民生性本分，从不与人结怨。江宁姑娘说，她在本月15日进入金玉坊，与你对头，让你输了100多两银子，胡老板就一点都不介意吗？没有，赌场吗？输输赢赢很正常，草民怎么会将这点微末之事放在心上？再说，能与江宁姑娘这样的高手过招，草民开心都来不及，哪里会因为几个银子就介意？胡老板好魄力，有这份胸襟气度，难怪金玉坊能在灵山镇一家独大这么多年。大人过奖了，草民不过是本着诚信经营、与人为善的宗旨，做份内之事罢了。好一个诚信经营、与人为善，那胡老板为什么要设计让赵强欠下赌债呢？大人何出此言啊？赵教头欠下金玉坊的赌债可是在众目睽睽之下发生的，草民还把他的欠款从6650两改到100两，没想到好心没好报，到了大人这里竟然成了设计陷害呢。哎，这世道真是让好人心寒。真没想到这个胡老六还是个老戏子，装的真像。侯泽华，你为什么要怂恿赵强去荷花村偷钱呢？冤枉啊大人，草民从未干过这种事。草民一来不是荷花村的人，二来没去过荷花村，怎么会让赵教头去偷钱呢？赵强看着猴子情真意切的表演，唇边泛起自嘲的笑，这就是他的好兄弟。来人，将何振虎带上来。何振虎是不是有个外号叫虎子？草民何振虎，见过宋大人。振虎，这名字霸气，你不会是虎年生的吧？是的。这不巧了吗？我也是虎年生的。你几月生的？9月。哦，那我比你大一个月，我8月生的，你成亲没有？为什么这个县太爷不问自己任何案情，反而跟自己拉家常？这县太爷现在看起来这么随和，一点官架子都没有。只有江宁清楚这种审讯手段了。在现代审讯理论中，审讯者的问话技巧和对于被审讯者的心理活动揣摩有着同样重要的地位。而这个宋明的言行采取的就是最简单的降低被审讯者心理防线的技巧。这个年轻的县太爷还真是有点手段，虽然套用的比较深点刻意，但是对于何振虎应该够了。当江宁看着何振虎说话时敢直视着宋明，两脚也不自觉调整到自己最舒服的站姿时，他就知道这场审讯该结束了。那你媳妇跟你成婚前来过荷花村吗？来过好几次呢，都是我去接她的，她那时候看着还挺乖的，谁知道现在会变成这副啰嗦模样。哦，这样啊，那猴子来过荷花村吗？来过啊。你胡说什么？我何时去过荷花村？大人，我记错了，猴子没来过荷花村。侯泽华，公堂之上岂容你放肆。宋大人，草民是被冤枉，一时情急，还请大人明察。何振虎，本官提醒你，若你说的是假话，那你就是作伪证欺瞒本官，同时诬陷他人，罪加一等，按律要杖责50，收监半年。还有前日柳明安家房屋被烧，是有人意欲纵火谋杀，你多日不回家，偏偏前天回去了，本官看你身上的嫌疑大得很。草民没有说假话，猴子他来过荷花村，就在前天。江宁和柳明安是在正午时分走出衙门的，一切都比想象中的顺利。最后宋明下令将三人都收押进监牢，等候下次升堂，并告诉柳明安和江宁说，下次升堂会派人过去传唤他们，然后就是金堂木一拍，宣告退堂。江宁，你在想什么？只是有些感慨，想不到有一天，我也会借着司法这把刀去讨公道。江宁，有时候杀人并不是解决问题的唯一方式，这世上有光明正大的方式，可以让坏人罪有应得，杀人太多，会忘记自己，我不愿意看到你变成那个样子。江宁没说什么，他知道柳明安是想借着这次的事劝他放下屠刀，但屠刀哪能这么轻易就放。看在你这么真心实意的为我着想的份上，我可以答应你以后尽量不杀人。柳明安能听出来江宁的妥协，这是江宁面对他的第二次妥协，上次是因为上山的事，这次是因为杀人的事。柳弟，江宁不认识他们，但柳明安认识，来人正是周毅和张顺二人。周兄、张兄，他们就是我之前和你说过的那两个朋友。柳弟，你怎么在镇上？是来办事的吗？这位姑娘想必就是你的妹妹吧？江宁，这位是周毅，这位是张顺，他叫江宁，江贵之姓的江，木柱西宁的宁。对了，柳弟，你来镇上是做什么事？一时半会儿说不清楚，
总之，现在我们搬到镇上来了，家就在北街，离洪家不远。二位兄长若想找我喝酒谈天，随时可约。家就在前面，二位要不去家里坐坐，也方便你们聊天。好啊，那就叨扰了。真的离我舅舅家挺近的，你们先聊着，我去福生酒楼让他们弄点菜弄点酒过来，很快啊。江宁，你昨晚没睡好，你先去休息一会，待会儿吃饭我再来喊你。江宁应了声，随后去了房间，将空间留给了他和张顺。柳弟，我先前只知道你画技高超，却没想到能高超到这个地步。张兄，你说什么呢？这位江宁姑娘的神韵真的是被你那晚课画的分毫不差。我画不出她的十分之一，她真实的样子比我画的好看很多。柳弟，你这是承认对江宁姑娘有非分之想了？是，我很喜欢她。哦，不错，有出息。但她不喜欢我。柳弟，我有经验，我教你，你放心。江宁姑娘，柳弟，张顺，来来来，咱们先吃饭，大中午了，钓了一上午鱼，肚子都饿扁了。不知道柳弟和江宁姑娘爱吃些什么，我就随便点了些。江宁，面纱取下来吧，他们不是荷花村的人，没关系的。周毅和张顺见到柳明安很开心，一边吃一边聊，渐渐地了解到柳明安这几天的经历。咱们就分别了几天，柳弟你那里竟然发生了这么多变故，真是意想不到。不过好在你们人还是平平安安的，这就是最好的事。江宁没喝酒，吃完饭打个招呼就回屋去了，他已经两个晚上没睡觉了，实在是困得很。屋内的江宁躺在床上，听着偶尔一两句模糊的谈话声和笑声钻进耳朵，颇为欣慰地勾了勾唇。柳明安在荷花村跟那些村民格格不入，没什么朋友，在镇上能有周毅和张顺这两个志同道合的兄弟，挺好的。等案子结束后再离开，柳明安就算难过，能有这两位兄长陪着他说话解闷，应该过一阵就能把我忘掉了。江宁沉沉睡去，然而江宁怎么都不会猜到，他以为柳明安他们兄弟之间是在谈天说地，或者聊聊诗词歌赋、各处见闻、针砭时弊什么的，实际情况却是两位热心的兄长在手把手教弟弟如何追求女孩子。首先，你追求女孩子一定要温柔，不要粗鲁，要让女孩子觉得你是个正人君子，在没确定人家心意之前，千万不能动手动脚，不然会被讨厌的。第二，你要多找机会和她相处，日久生情，听说过没有？相处多了，人家姑娘才能看到你的优点，然后被你的优点吸引，从而喜欢上你。张兄，我好像忘记告诉你了，我们一直是朝夕相处的，在荷花村时同吃同住，甚至同床而眠，而且我还一直抱着他的手睡。柳弟，你少听他胡说，他当年比你差远了，他媳妇是我一个远房表姐，表姐后来跟我说他早就喜欢上张顺了，结果他非要磨磨蹭蹭拖了许久不表明心意。那个，我刚才不小心把水洒到床上了，弄湿了一大片，我能不能来你房间睡一晚？柳明安是不是对自己的睡相没有自知之明？过来吧。柳明安瞬间心花怒放，忙不迭地跟着江宁爬上床，再次同床共枕。接下来几天，二人跟在荷花村一样，江宁看闲书，柳明安在一旁写写画画。到了晚上，柳明安再随便找个借口去跟他一起睡，只是不敢再偷偷牵江宁的手了。到了初五赶集这天，柳明安出去摆摊，字画没卖完，总共挣了200多文。今天运气不太好，字画只卖掉了一幅。我觉得你或许可以换一下思路，把门槛降低一些，让受众更多一点。柳明安还是似懂非懂，他画的好像也不高深，就是一些山水画，图个好看啊。普通老百姓有几个人能有那份闲情逸致去欣赏山水字画，多数人甚至连识字都不认识，在他们眼中，一幅价值千金的字画还不如一个白米面大馒头实在。你画的这些脱离了他们的日常需求范围，因此你的顾客群体只能是一少部分人。那我画什么好呢？有需求才会有市场，你要先搞清楚老百姓真正的想法是什么。千人千面，每个人都是不同的吧。但总有些东西是共通的，人类生存的本质都是为了追求美好，这是一种无法克制的本能。那你觉得对于普通老百姓而言，什么样的人生算得上圆满？衣食无忧，儿女绕膝，身体康健，如意顺遂。因此你就可以从这些愿景上入手。举个例子，衣食无忧说明有钱，那你可以画财神爷，哪怕不识字的也一眼看得懂，觉得吉利喜庆，是个好兆头，但又不要流于世俗，最好再加些新的东西进去，比如别人画的财神手上捧着金元宝，那你可以画他拿着聚宝盆，以你的画技必定能把那些粗劣的画笔下去，何愁卖不出去呢？江宁，你真是太聪明了，你懂得好多。过奖。